基隆市议员郑宜芳以自己关心的百福车站电梯更新进度为例，担忧市府承办人员异动频繁，恐怕会对地方建设推动造成影响。我们新接手的承办人员是否都对各自的领域有一点点的专业？本席在服务民众与各科室的对谈中，就发现有几个业务相当繁重的承办人员，自身并没有相当的专业度在，甚至接手上任后才开始补专业知识以及学历，对于业务上的交流有没有影响？有，我相信不论是在回复上，或者是时间上、通话次数上，都是有非常直接的影响。市议员洪生勇更以数据显示，市长上任后还不到一年，一二级主管异动就达227人次，其中在11月异动更有60人次。异动频繁将让公务人员心生恐惧，人事不稳定，市政怎么会做得好？其实嘛，你要真的马子，这样子社会准备人员，心会怎样呗？心会怎样呗？我说这业务做做较好，别人做较好，但是要照收，我唔知啊。我这个所在地主嘛，嘛唔知啊。我真正是咧产化处，明仔载销处，后日咧专务处。人事如果不稳定哦，人事也不稳定，你做什么代志哦，拢做袂好势啊，真正拢做袂好势。市委政策质疑许多调任与专业无关，强调市长需要的是集战力，不是人才培力营。我们是公署啦，不是私人公司啦，好不好？不是私人公司，就是说我们董事长跟市长是不一样的，是董事长跟市长不一样的，了解，好不好？董事长或许可以当这个皇帝啊，市长不是皇帝呢。是是是，好，了解，好不好？好好。对啊，你要做这样人事调动，你要做这些人事调动，我想问你一件事情，就是说你有没有去思考过他能不能够成为你的集战力？对此，基隆市长谢国良做出回应，表示只要符合专业与职系，他希望能让科长有轮调机制，同时会进行滚动式调整。最重要的是洽公民众的感受。第一，我想要在我上任以后，在某些位置呢来进行轮调。就是说，只要基本上是大致上是他们的专业跟他们的职系的部分，我希望科长们会有一些轮调的机制，啊，也不要让一个科长在一个位置上面坐得太久。那我觉得这样子的情况，其实在警察局或者是在这个财主单位也有一些这样的案例。那第二就是说，我希望不要一次调整的太多，我希望做滚动式的调整。所以滚动式的调整就是大概一个左右来调，那这个是我的做法，那见仁见智，因为我自己以前在企业也是做所谓的滚动式调整，那我也并不想让某些官员或科长觉得说这个位置是他们的，那我觉得这个位置其实都是属于市政府，一样都是属于基隆市民的。那当然在这过程中，我的确也有看到说，有一些人他的配合度并不是那么好，那因此我也会来做调整。你如果说所有的公务员都是很好，那或所有人都是不好，我觉得这都不是客观的言论。我相信从民众的感，我们自己本身也是公务人员的一个环节，所以我觉得从民众的感受，我觉得会是最深刻的。谢国良表示，只要公务员对民众有帮助，他就会善用他的长处。他也希望任内能培养出一批年轻优秀的科长来做市政工作，服务民众。记者张启腾采访报道。